观众朋友，大家晚安，我是周乐，欢迎您准时在这个礼拜的周末准时收看娱乐漫谈。我们今天第一位嘉宾是非常资深的重量级的，在全湾区都非常有名望的遗忘姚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现在已经进入十一月了，每一年的十一月、十二月都是在理财方面最重要的三个月，其实，所以十月份已经讲了一个月的多重要，现在十二月和十一月的讲座是更重要的。那遗忘姚呢，他是获得了全美以及国际28个大奖。那当我在尽量背诵他的这么多的奖牌的时候，他可能又得到新的了，所以我就很简单的讲一讲。他们公司万富理财是专注于个人以及小企业还有跨国居民资产规划的保险理财公司，公司的精英非常的多，并且他也是Million Dollar Round Table Top of the Table， 就是 MDRT。 然后在2019年，他又获得了 Allianz Life National Life 的顶级经纪人的大奖，真的是我们华人的骄傲。今天他要来跟我们推广一下，他将在11月23号那个礼拜的岁末大省税黄金两个月，让我们一起来欢迎他。遗忘你好，欢迎你。周乐小姐好，感谢您的介绍。娱乐漫谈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我是万富理财的遗忘姚。针对11月23这场座谈会，讲一讲其中重要的几个主题。好的，那岁末黄金两个月哈，就是我们理财的风水岭了。所以的话呢，我们的讲座呢，11月23号，首先就是岁字当先了。高增值的房产股票，今年的话，如果你有大丰收，那么要注意年底的这个省税方案了，有四大省税方案。小商业主的岁末省税方案要抓紧了，因为到过了12月31号以后呢，你的选择余地几乎就是很少了。省税无路的 W2 家庭呢，你也不要太悲哀，我们有一个终身免税的财务规划，可以帮助您建立免税的教育基金、免税的退休收入、免税的资产保全，还可以帮助您去建立一个免税的家族的资产的扩张。那有跨国居民的朋友们，您也要注意了，FECA、FBA 还有现在的 CRS Common Reporting Standard 都是您所要注意的一个申报的金融账，越来越严格。是的，金融资产账户的一个申报的这个制度，它的关键点呢是在哪里呢？它的罚款可能是超出您的预期的。好好，那我们首先来谈一下，比如说主题最重要之一，在今年高增值的房产不卖是一回事，要卖才是要注意，但是您卖之前先要安排好。那么股票卖掉也是年尾挣的，是有的人要 take profit， 有的人要 take loss。 那这个一个是动产，一个是不动产，要处理税的方式，对待的态度一定不同。我建议大家在您卖之前的时候，赶紧和您的税务师去商量一下，因为对高增值的这个资产房产或者是股票，是有至少是有四大省税方案。比如说现在的 Qualified Opportunity Zone 和 Charitable Remainder Trust， 还有呢像房产的话 Proposition 13 or 50A， 还有Donor Advised Firm， 所以所有这一些的话一定要在您 take action 之前和您的税务师来咨询一下，也欢迎你来听我们的11月23号的这个讲座。我们的30年经验的国税局注册税务师、税法教授，还有我们公司的 Certified Financial Planner， 国际认可注册财务规划师，会重点的给大家做一些 instruction。那么小业主，华人好多好多业主，这些小业主在岁末又有什么省税的策略呢？小业主的话呢，根据您的收入还有您的公司的这个组合，那么大家呢也跟您的税务师去商量一下，说你是不是符合 199A Section 199A。 那同时的话，根据您的收入的话，你可以做 Separate IRA Defined Benefit Plan， 可以省几十万，但是也有 Super 的一个高额的省税方案，可以帮助到小业主，可以省到百万以上。OK， 那下面就是对于 W2 的青年们，在矽谷湾区这一伙的朋友实在很多，他们比较没有 flexibility， 对他们又设置什么样的岁末的省税的方案呢？
我们可以给大家介绍一个三成的免税的财务规划，同时呢又可以做到风险控制，它就是不畏高不怕跌，然后自由锁定指数点年度倒算无下跌的理财的高招。那我们也可以采用每一年的，大家注意了，每一年的15000块的gift 的赠与额的免税额，大家千万不要错过了。那么一个35岁的 Google 的工程师朋友，他就采取这个方案，一年呢他放60000块钱，但是这个里面呢，他的父母 grandparents 呢每一年放15000、15500的，大概是在28000左右的这个金额放到这个 gift 的赠与额放到里面去，是给孙儿啊，给到他的儿子，同时呢他自己呢也每一年 contribute 进去 total 就是60000块钱一年。那他们打算呢每一年呢都这么做，这样放，然后呢放15年，他建立了什么呢，一个200万的免税的资产保全，保全什么东西，如果有疾病有意外发生，他可以去帮你付学费 mortgage 保护你的资产。那么第二个的话呢，他帮小朋友准备了这个教育基金免税的，同时呢在他们退休的时候，他们可以很潇洒的领取大概在30万左右一年的免税的年收入，那最终还会留下一个几百万的一个资产留给他的下一代，整个规划是由三代人结合，又是一个传奇了。同时呢是30%免税的一个终身的免税财务规划。但是以往对于跨国居民来讲，他们现在的想法跟过去可能不一样，过去就是中国钱怎么拿到美国，现在也不一定是这样子哦。但是针对美国的税法来讲，跨国居民该如何安排？跨国居民呢，可以利用两国税法制度之间的不完整，然后呢来建立一些终身免税的财务规划，利用美国的这些很好的财务工具，有联邦政府严格监管的工具，来建立一个美元资产配置，来完全实现家族的资产的扩张。那么在这里面大家要注意到这个申报制度，那中国的朋友们要注意到这个 CRS， 那美国的朋友在境外有海外金融资产账户的，请一定不要轻视或者忽视您的海外金融资产账户的申报。那么这个主题呢将在11月23号由我们的30多年经验的国税局注册税务师和税法教授会重点给大家讲解，希望您的资产不会受到无意中遭受到国税局的罚款。以往呢，他们的公司是非常有经验的，并且集合了各行各业的这些精英啊。所以朋友们，如果您重视您的财产，您重视您的退休金，千万要来参加11月23这场讲座。报名的网站是 masterlifefinancial.com。非常感谢你，以往，谢谢。谢谢周乐小姐。岁末大省税就剩下黄金两个月了。那我们的加州政府呢，现在已经开始提议是说要增加州的遗产税了，所以省税策略不做等于半年白做。娱乐漫谈的观众朋友们，感谢您的收看，感谢周乐小姐，我们11月23号的讲座上再见了。我们这段访谈到此结束，感谢您，接着还有两段非常精彩的访谈，千万不要走开，马上回来。而家喺美加各地都可以收睇到三藩市湾区 KTSF 26台嘅精彩节目。三藩市湾区嘅观众可以透过 KTSF App 或电视收睇，其他地方嘅观众可以透过 SBTV App 或上网 sbtv.ktsf.com 收睇。